有件代志，我先走啊。阁是你，嘿嘿嘿嘿，无唔对，正义化身，拖拉库军团，辉哥，借问下哦，即马唔知要去倒食羊肉咯？知影我发财啊啦！啊，赶紧来这骗数，看会当得到什么好处？有，来，有人有分啦吼，尽量扣，尽量扣，来，来，扣！丢过来，辉哥，你的钱虽然太高，啊，毋过无要紧，阮用拖拉库军团的名义，捐予慈善机构，变做正义之财，感谢你哦。洪家伟，你就是讲你真正发财啊？你敢无要看卖买主是啥啊？安去我海外富途啊啦，安那你会当甲我安怎？洪家伟，你敢有发现，今仔阮遮检查，每遍甲你交手的时阵，遮后拢会伫现场，不过伊其他人煞无伫的，你无感觉足奇怪吗？我甲你讲啊，因为即摆人伫国外，要冻结你海外账户。辉哥，莫掠电脑出水啦！哎呦，安尼啦，带量我较早啊算你带出来的少年的。我将这台电脑吼，啊，甲换做现金，捐予标的，算用你的名替你积一点仔阴德，吼。这个卑鄙的少年，你竟然甲顶头我200个！即马钱若毋是你的，而且你身躯顶还甲规拖拉库的罪状，你是凭什么讲我什么罪啊？我什么罪要讲我听？人讲我已经将7.5个交出来，而且伊甲交出一段，你害死阿公的影片。你准备接受法律制裁？无唔对，小帅下面塞警察局。是，你们我来哦。我卡车不要把炸大地的哦。你若我过来，我大家做会死哦。洪业辉，你到今仔还甲你这么表我，唔肯回头。好啊，我就唔相信你有叫小气落。来啊，试看卖啊！我一个饼恁试的，我就会好的啦。要来无？啊？小警官啊，这颗吼，讲伊身躯有爆炸物，手提迄遥控器就是要引爆的，但是唔知真的啊假的。要会，我们亚克的头发，就跟他的。刚刚就真正提无法啦。现根本是要搞干杂，所有退拢上好啊。
呢？啊，敢有遐歹人命较顺，应该调3千搁走去。后甲会一定有穿防弹背心，而且拄则讲伊身躯顶有目炸药，我看拢是假的。我想话应该早就计划好势，叫马上来甲接啊！放心啦，伊即马我那手撑出去拄着壁，啥物嘛拢无啊，警察要抓伊，迄是早晚的代志啊。喂，孙大，交应查出来啊，张一彤匿名简讯是洪医生发的，保家再有1到3天，今咱才当报这个局。